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土豆搭配鸡蛋，最简单的食材做出最美味的营养食物，给大家分享非常简单的做法。首先准备2颗比较小的土豆，放一个大盆中，加入清水。土豆外皮泥土很多，非常脏，先把外皮的泥土搓干净，这样在刮土豆皮的时候，泥土不会侵入到果肉里面，吃来的土豆不会硌嘴。再用刮皮刀把土豆的外皮去除。我们用馊子擦成细丝。土豆丝碗中，鸡蛋打入小碗中。我们来准备一把新鲜的金针菇。我们把金针菇掰成小瓣，这样方便食用的。平日金针菇都涮火锅吃，凉拌着吃，还有很多吃法，多种多样。我们把金针菇用清水漂洗干净，看一下。虽然看似白净，但是也会有杂质灰尘。我们把金针菇再剁一剁。准备一把木耳放入水中，加入温水浸泡一会儿，把木耳泡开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木耳泡发好了，我们用手使劲地抓一抓，把木耳清洗干净。木耳沟壑的灰尘很多，我们一定要用手来回的抓拌。再把木耳切成细丝。再拍一点大蒜，切一点大葱，锅里油热，加入鸡蛋、土豆丝。我们摊薄一些，熟得更快。小火慢慢烙一会。锅里油热，下入葱蒜爆香，炒出香味。接着加入木耳碎，大火炒断生。再把金针菇加进来，继续翻炒。我们调味，加入适量的盐，来点鸡精，加入生抽，来点香醋，开大火不停地翻炒，炒出香味儿。炒好之后就可以关火了，一定要炒熟，炒出香味儿。西红柿、金针菇、木耳酱，看看有没有食欲。土豆饼煎好了，来看一下，两面金黄熟透，这个时候就可以了，好香呀，像薯条一样焦香酥脆的。
加上我们炒好的酱汁啊。哇，真的是太有食欲了吧！土豆香味儿，金针菇的香味儿融合到一起，别提多好吃了。朋友们看看有没有食欲？土豆鸡蛋煎的金黄金黄，咬一口嘎嘣脆，又搭配了金针菇酱，融合到一体，咬上一口，这个味道别提多香，特别的好吃，美味开胃下饭的。我真是没有想到土豆丝里面打入鸡蛋出锅会这么好吃，既有颜值，又香又酥脆，要比薯条更香。做法比较简单的，像多层汉堡一样，看看有没有食欲吧。早上没时间吃饭的，也不想做饭的，就试试这个懒人做法。我家孩子连吃2大块，做法真的简单，超级的香，口感是没有吃过的。非常的独特，味道很多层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